各位观众大家好啊，我是东方技设计学院的研究所学生一年级的学生啊，我叫卢昭英啊，后面这些是我的作品啊，我这个作品呢，这是花系列哦，是采用紫黏土做的哦，啊，第一幅这个是百合哦，百合我是采用台湾原住民的作品哦，这个是他们陶瓮哦，啊，百合花哦是他们的象征，嘿，百合花是他们的象征哦，啊，对，这个是珠珠，也是用白，也是这个珠珠也是用紫黏土做的。哦，哎，他们琉璃珠，哎，是台湾族跟那个卢凯族的象征。哎，这个是我自己做的，哦，这全部都是用紫黏土做的。哎哎，这个是紫黏土做的。啊，第二户的这个是兰花，哦，台湾的国宝兰花，哦，蝴蝶兰，哦，这个哦，这整个就是蝴蝶兰。然后这个下面这个是我们的哦，台湾的竹子的头，哦，哎，竹头，哎，对，这个是哦。哎，都是紫黏土，这一系哎，都是紫黏土做的哈。哎，不是，这是假的，用紫黏土做的。哎，这全部都是紫黏土做的哈。哎，好啊，第三幅呢，这个是原住民的象征哦。哎，这个有点像那个原住民的，也是一个珠珠哈，琉璃珠哦，台湾族的琉璃珠哦。哎，原住民的图腾哦。啊，第三啊，这个这一幅呢，是我们的那个向日葵哈，还有蓝那个菊花。哦，啊，这个是一些枯木，这个也都是紫黏土做的枯木。哎，这个，哎，这个都是我自己做的。哎，哎，这也噪音，哎，卢噪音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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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是紫黏，都是这样。哎，哎，啊，这个是那个牵牛花哈，哦，这是我们的那个墙壁嘛，哦，然后做的，还，哎，有一些墙壁的，啊，然后做成的紫黏土做的哦，牵牛花，哎。哦，啊，这一幅呢，哦，这个是也是一个竹子的头哦，然后像有点像人家插花的艺术，叫瓷碗流的插花的艺术，然后我就给它用紫黏土给它做下来做起来，像这样子，哎，这里上，哎，我是没有学啦，我是自己在家里哈，自己研究的啦，差不多接触有三年了啦，哎，三年，我的专长是画画啦，啊，学画，哎，学画画的。哎啊，这个是兴趣的而已啦，哎，没有了，这是只有稍微研究一下啦，哎啊，我大部分都是做一些公仔啦，有做一些公仔啦，嘿，有一些小视频啦，哎啊，这些画是不小心接触的，哎，嗯，啊，这个，哦，要很有耐心，要很有耐心，而且哈，哦，这个哈，哦，在捏哈，哦，你不能太大力，因为紫黏土很软。啊，很黏，嘿，哎，这个软软的哈，你就是要做好了手就不要动了，你捏好一个东西就不要动了。啊，用那个哦，我的用这个纸哈，你下你那个你那个它太软的话哈，你可以多加点纸下去，对，它会比较硬一点啊。如果太硬的话，就加点那个白糊胶，白糊哦，那个树脂土下，哎，树脂土下去，等它搅和一下，它就比较软一点了。不用，你等它干了以后，你就要连上去的，它本身就有黏黏的，哦，啊，你要赶快连下去。你这个板子你要先做好，后面这个板子要先做好，然后才赶快还没干，趁还没干以前，你要赶快连上去的，它就成型了，就不要动它了。啊，如果你动了，它就歪掉了，就坏掉了。哎，啊，欢迎大家一起来玩紫黏土，谢谢大家。